大家好，好久没更了，这期给大家整个好活啊，弄期压箱底的。近3个月，你家附近的陪伴了你很久的小店铺，估计得很多都不见了。实体店的变化天翻地覆，我不太喜欢用行业大洗牌这个词，因为这意味着无数家庭个体户因此破产，这些小店主也比较难有发声渠道。实体门店的零售几乎是最古老的行业之一，经历了几千年的变迁，蕴含无数的智慧。近5年却被电商各种压制，被打得彻底懵逼了，仍未完结的疫情又直接补刀撕破伤口点给了实体店最后一击。那么实体店的未来又会如何发展呢？疫情期间失业的人又该不该选择实体店创业呢？如何避免开店亏得一塌糊涂？这次疫情造成的失业会有大量农民工返乡，又该怎么改善他们的未来发展，为他们探寻成为新市民的路径呢？大家好，我是大蜡烛。顺便说一下，我讲这个不是幸灾乐祸，在线下生意这一块我也遭受了飞来横祸，3言2语无法概括，在座的估计多数没我赔得多，咱裤子都输了很多条了。我能欢乐的讲这个是因为咱乐观，当然也提前声明一下，我这期里可能多少会提到少量品牌，但不含任何商业推广。我们先来看一些数据，咱国家的小微企业常年贡献着全国80%的就业，国民经济50%的税收。中国的个体商户有将近1.8亿户，800万应届毕业生将在下个月离开校园，每年也会有大量的退伍军人。大企业招聘指标是越来越少，现在失业率统计起来也比较困难，所以我觉得讲开店初期咋选址咋运营还挺实在的。当然如果你是一个大佬，只想做为情怀买单的店，在1线城市最好的商圈有能力开个店，那咱也得想办法变现，省得将来残念。比如广州正佳广场商圈，他们自称曾经是亚洲第1购物中心，但在2014到2018年期间，第1层店铺的真实存活率在25%以下，所以就算咱不差钱咱也不能有啥技能摁啥技能。你就算 AOE 拉满，把一个城市最牛的帝王商圈都租了，2年后依旧可能赔，到时候咱不是帝王了，咱成了弟弟了。所以可能很多人听了地段还是地段的说法，就直接去梭哈最贵的铺面了。但开店前你最需要确定的，其实是你针对这个项目的投资额究竟是多少，不能牛顿让你活在地上，偏偏你就想要飞翔。再计算4年内财务回报的预期，然后根据的能力在人多地方贵与便宜的地方没人之间找平衡。而你个人的投资额其实和你的风险承受程度是相关的。我个人是极其反对经验较少的大学生借钱或者套信用卡去开实体店创业的。如果你有一定积蓄，拿出全部资产投资一个项目，也是很危险的行为。那初期该投资多少？有没有一些客观通用的算法呢？还真有，大家可以统计一下你自己的资产，然后套在这个公式里算一下每一个指标都可以与家人一起深度客观思考一下，最后就是你应投资的比例。确定了初期资金有多少，就到了最关键的一步。我个人认为，如果只局限于餐饮零售，选址对公司的成败影响在95%以上，甚至更高。比如开餐馆，你做饭好吃和开好餐馆完全是两回事儿，甚至与性价比关系也不大。嘉禾一品粥是我吃过的性价比最低的东西之一简直陈年老粥，喝起来像用了上世纪阿根廷的米做的。但这个品牌营收利润都不错，就是因为会选址。星巴克数据驱动的选址要素是他们最高的商业机密，麦当劳最强的能力也是选址能力。所以我觉得我们的商业社会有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理论上我们经济的基本盘很大程度上依赖于线下的小微企业个体户，选址几乎是这些投资决策中最重要的一环，学问非常深，需要极强的前瞻性，但是这个经营中最重要的技能经常被忽视，甚至很多人在城市里只是跑了几天，随便找了个位置就开始整活了。比如很多 Tony 老师学了10年理发，技术已经非常好了，自己单干的时候因为缺少了一些这方面的知识，导致经营失败是很常见的现象。中国偏偏也没有任何一个学校或者专业教授这方面的知识。那我建议，首先大家可以把自己手机里地图的 APP 切换成热力图版本，几个主流地图软件都有这功能。我个人非常喜欢从热力图角度去分析城市的竞争力以及商业地产、住宅地产的前景。遇到一家火爆的网红店，吃完后我也会看一看他们选址对应的热力图的热度，想想他从选址上为啥火。当你用这个方法把1、2线城市中心以及郊区的商圈都逛一圈，甚至有机会去国外蹭吃蹭喝，也多用这种方式思考，就能理解为什么波士顿的星巴克密度那么高，为什么北京南站3公里内能有7家肯德基存活，
说，以及为什么北京通州万达广场的人气是不逊色于杭州西湖银泰的。每次到了一个新城市新地段，都自己先预测一下，再问问租金，再拿出热力图验证自己的想法，这样持续纠错只需几个月就能对选址建立一个初步的层次感了。目前我认为95%的人第一次开店都会对国内商业地产未来1到2年的人气有着过于乐观的预期，觉得现在没人，明年肯定发展很好。这与中介销售以及你加盟选址的负责人希望你快速决策也有很大的关系。举个例子，假设一个3线城市，看似1层已经入驻了很多家品牌，2楼还没人入驻，你以为第2年2楼会和1楼一样，租下来之后你发现第2年还是你自己在2楼打上轴上单，撑不了多久就倒闭了。其实哪怕是一个已经人人皆知的商业地产，哪怕铺面已经都租出去了，从1楼平时空无一人到周末有一些人气，再怎么快往往也要有3到4年的时间，甚至旁边就是刚修好的地铁，也不可能现在没人，1年后突然就有人了。如果你认为自己的时间成本比较高，或者是你要雇佣很多的员工，对于2年前免租的模式也要多考虑，否则很容易就快速进入薛定谔的破产被迫极限守家的酸爽之中。另外也别信麦当劳开哪儿你开哪儿的江湖传闻，尤其是只有一个麦当劳入驻时，人家毕竟是老地产商了，麦当劳的电产全都是总部的，而且总部跟商业地产都有超强的议价能力，人家中国区的控股股东中信集团是王者，咱连白银都打不过，咱可能只是青铜，所以还是要根据自己的情况做决策。另外我个人也是推荐找中介的，主流的国内现在也就那么2-3家，如果你有朋友经常买商铺，一定要让他给你推荐几个胸前徽章等级比较高的中介，能有金徽章最好，因为线下资源他们都是优先拿到的，但他们又很少在门店里出现。再者，如果是初次开店或者投资实体店，你一定要做好一个准备，除去初期的租金以及软硬装修，开业前还有很多你想象不到的花费。也不要相信加盟品牌给你的成本测算，那些意想不到的成本支出他们是不考虑的。比如有的物业一上来也要交很多的预付费，装修完成后如果不会和物业 battle， 要花天价的装修垃圾清运费，物业承诺的广告牌点位也同样很贵。面对物业的安保部门要花很多钱增加消防点位，只能用指定的某运营商的天价网费，可能人家是为了让你带你妹打亚洲杯。接下来要跟消防维保公司 battle， 想办法过消防队、建筑平面图、结构平面图、消防平面图、电气图等等 CAD 的图纸优化费，也会弄得你很累。空调外机指定安放点过远，增加的铜管费再让你多出2行泪。同样是餐饮大类，有一些税收可能也要高一些，比如酒吧或者 KTV 啊，这只是随便列了几条啊。当然最大的不确定性是不同行业的审批资质要消耗大量的时间成本，特别是有的行业你要先把地方租下来才能走审批流程，但什么时候走完你并不知道，期间你的房租该掏还是要掏的。以及我上面说的这些物业不当人的现象，都是租赁著名商业地产也会发生的。如果是非著名的商业地产，说不定问题还多一些，再深的咱不提了。所以说了这么多，依旧是为了让大家意识到，在第1年的生死年，至少要多预备4个月以上的租金来应对上面这些情况。当然更多的人是选择在新的居民区开社区店，这种地方选址决策一个比较关键的指标就是去通过晚上小区的灯光判断社区入住率有没有达到30%，如果没达到这个临界点，生存是很难的。我这里说的是生存，不是盈利。还有一点是，无论是选商圈还是选小区，最好花上1周去判断客源数量以及人群的年龄结构。注意这里说的是客源数量，不是客流。举个例子，你在老年社区开个手办店，可能每天都有几百个客流，大爷排着队跟你唠嗑，但就是没客源。在城乡结合处开了个Zoom公爵餐厅，咱肯定也消费不起。如果调研时间有限，人群的年龄结构也可以通过小区的亮灯时间看。小区里6点灯就全亮的，附近幼儿园多的基本是3代同堂，8点灯才亮的基本都是30多岁无孩的新欢人群，10点灯才亮的小区都是更年轻的加班党。如果是全新的商业业态，且你的技能点是靠互联网获客，建议选址优先级从右往左。如果是传统的生意模式，而你的技能点是偏与人交际，完全没有尴尬建议优先级从左往右。因为老社区的做熟客生意2年后你会越来越好做。最后在确定选址前，我建议你再花1个星
期，顺便在线上的美团和大众点评去研究一下周围与你经营范围无关的店的主推产品，从其他角度继续验证你对客源的判断。比如假设看似是一个老小区，但是干洗店非常多，也可以代表其实本地的居民还是有一定消费能力的。如果有牙科诊所，可以重点调研他们诊所在网上卖的最好的服务是什么。主推洗牙，年轻人多；主推根管治疗假牙，老年人多；主推窝沟封闭，小孩多。当然我的意思不是说一上来先找这种店，而是大家要有这种横向验证逻辑的思维习惯。好的，开头分享一些小技巧，接下来进入这期视频的正片环节。因为现在的实体店竞争过于激烈，多数人无比焦虑，大家都有一个担心，未来线上线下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做线下生意的人会不会成为韭菜啊？先说我个人的结论，不会的。私营小门店的模式不可能消失，而且会越来越重要。那为什么大家活得还很艰难呢？实事求是讲，多数店铺根本没有运营与复盘迭代的思维。开一家小店，你与大互联网公司便利店比，最大的优势是你积累的用户信息是更有深度的。比如近期学生买作文本的需求直线上升，你就能了解到他们换了语文老师，以及某款啤酒每到周五就有一个人来买好多，你就可以提前备好。这些从产品售卖数据上推导出来的用户习惯，实际上是小店最大的壁垒与优势。但国内多数的自营店主连基本的财务账单都是不怎么做的，或者半年一做，也不分析。开店大家提供的服务一样，每天就单纯的等人来买，等人来吃，这也算是一种经济产能重叠的，是较容易被淘汰的。反之，假设你经营一家大学附近的小超市，威武只要一打比赛，超市就搞怪味豆赠送，外加拼团活动，他们的生意肯定好。同样的资金量，如果你过去是非互联网从业者，还是一边学互联网运营小技巧，一边以线下生意为起点比较好，因为旧的线下产能都需要被更新，市场非常大，互联网上的流量未来会越来越集中。今天普通人继续做纯互联网创业难度反而挺大的，几千万砸下去可能连个水花都没有。但我们国内线下的社区服务跟新加坡、日本、美国比，都还有很多值得完善的地方。比如新加坡每一个小区都可以提供衣食住行、健康、教育、休闲全部服务，而地点就在你家楼下，各种业态分类的非常好。而今年我们国内房地产工作的重点是旧城老旧小区改造，也包括周边的服务业改造，很多地方会参考新加坡模式，这个空间有5万亿元。包括日本的各种小店的服务方式都是我们可以升级的方向。美国大大小小机场2万个，中国是500多个。未来我们的机场数量再上来，我们的物流效率应该会更恐怖，3级批发体制也会有变化。这里也提一下，美国的快递没有我们快啊，不是他们基础设施不行，基础设施确实比我们好，是他们人工不行。所以一旦打破了我们地方的3级批发模式，4、5线城市的普通的2人小店也可以有一些虚拟库存，压货棘手问题也会好一些。下面问大家一个问题，未来影响零售和餐饮行业的有以上5个主要的变量：产品偏好、价格、审美、服务体验、及时性。大家觉得与互联网比，这5个变量里哪些变量实体店更有优势呢？可以弹幕一下。实际上除了因为要承担租金，售价会有所上升，其他的全部是线下的优势，尤其是产品偏好。有学者研究，我们在现实世界的位置和我们在网络中的行为之间存在着许多坚不可摧的关系，或者说你在网络中购买商品的偏好跟你当下居住的地理位置高度相关，甚至买股票都是。有一个调查研究特别有意思，中美股民都很喜欢买离自己生活居住地近的公司的股票。至于人家公司利润点在哪，商业模式是啥，别问，问就是不知道。反正这跟咱是一个城市的，咱就买它。同样是橘子汽水，去西安你只喝冰峰，去北京你只喝北冰洋，去内蒙你会首选喝大窑。如果你改去深圳生活，你竟然不爱喝汽水了，只喝维他奶了。美国也是，你可能从来不喜欢喝可乐，但因为偶然原因住在亚特兰大，你可能就经常喝可乐了。但如果去了圣路易斯，你可能又天天在网上买百威啤酒了。讲一下，我说这个例子是为了说明什么。人们过去有一个认识，就是我们的饮食与消费习惯是由我们的成长环境决定的，且很难改变。但近些年的研究发现，在接受新事物上，我们做出的选择和我们的固有偏好关系不大，几乎只跟你当下所处的地理环境有关。波顿商学院的教授大卫贝尔对这方面论述很充分。你只是搬了个家，你喜欢的咖啡品牌立刻就不一样了。所以这也印证了为什么很多新消费品牌虽然是从网络渠道做起来了，但做到后期 CEO 一定更关心到底渗透了多少个线下的城市。再比如美团在扩张期有一段时间，相比绝对数量的用户增长，
他们更关心在不同城市的市场占有率。多数线上新零售单品销售额过5000万后，就得筹划线下模式了，否则等销售额破亿，代工厂分分钟教你做人。品牌只要铺线下渠道，就要面对这样一个不可能三角：生产地距离消费者近，物流成本低，仓储成本低，这3个不能同时满足。这也是为什么小城市的夫妻零售餐饮店永远有机会。视频的最后再讲深一些，提一下城市化这个话题。我们的城镇化率已经达到了60%这个关键点，要想接近发达国家水平，要再增加3亿城市人口。从经济结构上，我们要增加中高端服务产业的比重。但是现在3亿农民工，其中有数千万人面临无工可打的局面，而且未来的新基建、智能制造究竟能提供多少工地、工厂的岗位还是未知。因为新基建不再是简单的盖楼，我前2天专栏里也写到过，他们是城市的边缘人，家乡的土地多数都外租了，也很难再回到农村原有的轨道上。我曾经与伙伴花了1个周末，专门开车去感受一个2线城市周边控制的产业园区、孵化器甚至是景区究竟是什么样的。不为玩，就是为了看看城市的另一面。你只有带着体验的心境，连续数小时在上百座无人的高楼间穿梭，才会感受到这些真的占了很多建设用地指标，或者说我们真的无需再有安得广厦千万间的发问。但这些广厦又从何而来？传统的乡土中国其实极其重视家庭概念，可能过去20年多数农村家庭因为想法半融入城市，多数是处于分居状态。回到投资这个话题，几年前我们讲的大众创业多数是在支持学生。在1线城市，我在孵化器里看到的学生团队的确在科技创新和模式创新上都有一定的优势，但在2线城市控制的孵化器大楼中，一般只有些零散团队。我看到的很多毕业生甚至在做水果、家政服务这些业态。孵化器的经营者为了拿大量的补贴，让没有经验的学生放弃原专业，去鼓励他们做这些业态，他们真的能做得更加专业吗？更不必说很多4、5线城市也做了大量这种创业基地。反之，如果有一套新的机制，可以让农民工们用农村的宅基地换取城市边缘一个小铺面一定的时间的使用期，解决的甚至不是一个个人的市民化，而是一个家庭的市民化。能让人看到希望的是，已经有一些沿海城市在做农村土地流转的创新了。最后，希望未来的城市让生活更美好，人人都能成为服务者，愿时代不负人。收藏破5000，咱下周继续更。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也请关注我，我们下期见。